我们今天一觉睡到了几点？快十一点了，10:50。看我，收到，回来，直径有20厘米。大不大？跟我的脸一样。喵。我们现在在洗车，一会儿去超市。昨天中午我三姐买的猪头肉好吃，马上又买了。然后昨天中午2斤猪头肉，反正是那些鸡是前天剩的。然后昨天晚上又买了2只鸡，是新买的。所以说昨天中午跟昨天晚上基本上是没有炒菜，没有菜，不是肉就是鸡。但这种就是高油高盐，也就是因为我们聚在一块儿嘛，才这么吃。两个是我大姐跟二姐家的孩子，是我两个大的外甥。小的时候放了学，都放了假，放暑假都带他们了。小的时候都是围我转，现在我跟他们出来玩，我都跟他们后边走。看这个外甥给我买水喝，这个外甥给我买肉吃。哎，这是不是我老了啊？我现在跟他们沾他们光了。打鱼，来来来，我养个虾，打美女，打帅哥。我们先吃，我们吃鱼，那几个在家包饺子，回去吃饺子。行。去游戏厅。哎呀，我明显跟不上节奏。这是扇贝的，那就是我俩、今天的挖坛。太多了，别撑着你。吃一本就行。来来来，六一本，六一本，明天吃啊。